沿着初心的足迹，再走长征路，沿着初心的足迹，从瑞金、于都，从那个红旗漫卷的春天，又一次出发。再走长征路，沿着初心的足迹，从宁化、长汀，从那部史诗恢宏的起点，又一次出发。我们清晰地看见那些向死而生的鏖战，那些浴血倒下年轻的脸，那些一路河山的壮阔波澜。再走长征路，牢记口述的历史中风激荡的英雄情感，透过惊心动魄的枪声，炮火飞奔的弹片，回望崭新的中国诞生的曙光。再走长征路，亲历当年远去的背影，不能感受的沧桑巨变，让红旗猎猎的回响穿越风雨无阻的崎岖，见证我们国家强盛的信仰。走过一段历史的奇迹，留下为什么出发的铭记，传承一种不朽的精神，坚信初心不忘的方向，因为长征永远在路上。长征是我们精神的来处，有了这样的精神，就没有克服不了的险阻。今天的中国从长征中走来，未来之中国在新长征中开创。所以我们在这里重温记忆，致敬先烈不朽的荣光，在这里携手同行，助力老区脱贫致富的梦想。继往开来，再出发，从伟大长征中汲取强大的精神力量，守护焕然而新的希望，不惧任何血雨风霜。以奋斗者的姿态，以民族复兴的使命作为必定的担当，在风险挑战与逆境中磨砺意志。我们要团结一致，同心所向，不辜负这个时代，将先辈们开创的事业推向新的辉煌。走好新时代的长征路，让生活美好的向往从此跃然闪亮。走好新时代的长征路，让中国梦开拓的脚步从此无可阻挡。从此无可阻挡。